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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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秘方。植物猎人应该是全台湾最辛苦的工作。这十年来，一年里面至少100天是在森林里面。我经常在想，我绝对是死在山里的那个人。我是植物猎人阿改，在台湾屏东保种中心工作。保种中心的植物收藏世界第一，超过30000种，有很多是野外已经宣布灭绝的植物。我现在的工作主要就是采集活体植物回保种中心。在44岁之前，其实我都没有稳定的工作，直到来了保种中心，现在已经1年多了。当时他们审查我的资格不够，国中毕业而已，但是还是植物学家想做未必做得到的事情，我全部包办了。有些时候是在山里十几天，背40公斤左右。你要到有些根本是从来没有人类去过的地方。我站在树上，我根本是跟平地一样。我甚至可以从这一棵树跳到那一棵树去。现在看到这个是凤兰。我对植物的特性要很了解，一边走路一边扫描，像扫描机一样，开花的、结果的、长孢子的，我一目了然，一直采也可以不会重复。我想我的工作是最高风险的职业。东西丢了，丢的，丢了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山上最危险的，真的就是虎头蜂，来一大群的话，你可能会休克。我也常常迷路，哭惨了，树枝断了，我也摔下来过。大概是17岁左右，我采兰花卖钱。为了赚钱，深山我也去了，闲来峭壁我也上了。因为植物是我亲手采的，我也舍不得，所以也没卖掉。我已经没办法控制自己找植物的欲望。我到处打工，把那些钱拿来养植物。2009年，我去小兰屿做资源调查，就看到了梦幻物种兰屿桃红蝴蝶兰。很多的兰花商人都知道我手上有一颗很珍贵的兰花，他们甚至开到50000块。其实我当时真的很穷，但是我就是不放。现在我来保种中心上班，我第一颗捐出的植物就是它，因为保种中心它有能力可以繁殖。我这辈子采过最惊险的叫做雅美万代兰，它长在是悬崖峭壁上，陡峭的程度是90度的，仅剩的有20-30棵，将来可能就不见了。所以我采这个让它永远的活在保种中心里面。通常在山上采集的时候，快天黑了，那我们就赶快及时扎营，处理标本，写记录。每天必须要处理植物到很晚，通常都是过了12点以后，我们才可以睡觉。我也一定要采标本，起码要知道这个环境有什么植物，才能够保护环境。采集来的植物越新鲜，越早烘干，品质越好。我自己发明了一个机器，用来烘标本，它的造型就像是一个衣橱。也要将植物的各部分器官放入到液态氮里面，
低温196度可以完整的把植物的基因给留住。我的老化越来越严重了，我如果老了没办法爬山，那我就考虑成为画植物描图的画家。在社会中我是很穷困潦倒的，可是到了森林里面，这些平常人看不到的东西，这好像是我的收藏一样，有一种又梦幻又富有的感觉。